看这么多。刚才在市场买了一些生蚝，7块钱一斤，好像有点小贵，大概买了50多个。今天呢，我准备清蒸一下。但是呢，这么多我吃不完，好东西要找兄弟分享，我就吃20多个，剩下的全部给小马拿过去。而且还买了一些虾和花蛤，中午在他那边吃。再吃个1、20个都可以了。好，这样都够咱俩拍节目了。我们把它清洗一下，我们把它外壳清洗一下，这里泥太多了。哎呀，这上面好像长草了。它给里边藏点又不动。挑几个长得好的，长得好的做个粉丝的。下边是长得好的。不是，它这样的，它底盘大一点的，给我装点粉丝。那个小，都是长得不好看。好，挑这几个头了。咦，咱也没有工具挑了。挑什么？有个东西在一拧。找个螺丝刀吧，我去。啊，开了。咋真瘦哎？瘦得很啊，这生蚝。这些生蚝不是很肥美，比这海边的生蚝品质差得太远了。感觉到里面没有肉，很瘦很瘦的。我再把它的肉再清洗一下。我们吃一个用粉丝做的，它这个肉太少了，完全都盖不住粉丝。现在生蚝已经全部处理好了，现在在等待水开。水开以后，我们开始蒸生蚝。现在我们开始蒸生蚝，水开了。哎呀，开大火蒸6分钟。好了，6分钟到了，我们打开看一下。哎呀，晾一下子，烧熟。我准备个蘸料，你不吃辣的，咱光吃生头都可以了。看这儿，我还是第一次这样吃。你不吃辣椒，咱只能这样吃了。要弄点红辣椒点缀着，哎，好看了。挺好吃的哈。好吃。这个东西生的时候看着嫩小，这蒸出来它要大了。一大块肉哈，尝尝。哇，这个肉真嫩，鲜嫩，还不腥是吧？但是那个腥跟鲜还不一样。好多人说那个鲜都是腥，实际上完全不一样。这个一蒸，看这个剩下一点点儿。这个一蒸，这个壳呀好打开了哈。你看，全里面口。你说不定吃出来个珍珠嘞。你小心你的牙。那没有我吃得快，你看我吃一大口。我感觉有点贵的，慢慢的吃，细细的品。哎，对，我说的生吃一个，我再拆一个。那其实啊，这个生蚝生吃是最好吃的。
但是咱家的这个生蚝卫生条件可能达不到，不过我试吃也是这样，看好吃不好吃。来点。我不想生吃。好吃不好吃啊？好吃不好吃啊？咸。没有味儿吧？咸。中华几千年的文明总算从生死走向熟食了，你也是要倒退回去了。其实以前给海边的时候，我好吃这个生吃这一个，那个海边炫耀的。但是咱家这一个生蚝呢，它跟海边的不一样，它品质不一样。谁知道中间环节经过哪些事儿，你也不知道。是的，冷藏车带来。不建议大家生吃，因为内地的生蚝和海边的生蚝品质完全不一样的，还是煮熟蒸熟它吃才好吃，才安全，不是好吃。放心吃就好。大家呢去市场买一些生蚝回来，这样吃还是挺划算的。一个大概成本做下来1块多钱，不到2块钱，70多块钱我买了50多个。也就算1块多钱嘛，你蒸一下自己吃也是，家里边几个人吃也是够吃了。好，我是阿飞，我们下期见。